哥哥姐姐吃饭了啊！今天吃的红烧肉酱辣椒，炸的小黄鱼。今天炸的特别脆。这2根，做的冬瓜。红烧肉是不是很有食欲？豌豆芽。萝卜干。
拜拜，兄弟姐妹吃饭，今天吃的鲍鱼还有红烧肉，青辣椒啊。这个大鸡头啊，关子是不是特别大？鲍鱼，红烧肉，看菜啊！萝卜干，
萝卜干特别的下饭。拜拜。吃饭了啊！今天吃的猪尾巴，还进了辣椒。好吃。猪尾巴。还真的好滑呀！红烧肉，细炸小黄鱼，排骨。小河虾，黑豆芽，
笋子炒肉。吃饭了啊！今天吃的猪蹄自己煎的辣椒，忙碌了1个多小时才做好，很热。牛肉丸子。鱿鱼，还有大肠，还自己橱窗里面的笋子，还油焖大虾，是不是很丰盛？这个牛肉丸子是爆汁的，特别好吃。
咸菜。油焖大小，麻辣鱿鱼啊！卤大肠，翠红的那个拌饭酱很好吃。好吃。拜拜。吃饭了啊，汉菜。猪蹄，五花肉，
油焖大虾。真好吃。拜拜，哥哥姐姐吃饭了啊！今天端午节，祝大家端午安康，吃个猪尾巴，还金辣椒。折耳根，猪蹄，迷你版的猪尾巴。好吃，再来一个。黑豆芽，
油焖茄子。冬瓜啊，拜拜。吃饭了啊，菠菜。小黄鱼，鱼肥油。折耳根，好吃。
麻辣金针菇。羊滚肠，自己家里的那个腊肉。萝卜干，好热啊。
拜拜。